年32岁嘅十优港姐，即将系3月结婚嘅麦明诗，日前分享咗一系列近期嘅日常照，除咗有工作相片之外，亦都有同朋友聚会嘅合照，当中可见麦明诗更带同未婚夫盛敬伟相约朱千雪同老公聚会。常中所见，麦明诗同朱千雪似乎都系素颜上阵，但仍然气质出众。朱千雪同麦明诗分别系2012年港姐季军同埋2015年港姐冠军，两人同样参演港姐而入行成为演员，又曾经读过法律系，近年又不约而同咁淡出娱乐圈转战法律界，自然惺惺相惜。如今怀孕中嘅朱千雪即将做妈妈，而麦明诗亦即将结婚做人妻，一样幸福满泻啊！